哎，哎，哇，哎，太准了，跑100斤呢，这个。等一会儿煮的吃。现在，所以这个肉呢，咱们就拿回去刮好了，冲天吃，做风干牛肉、风干驼肉。你看看这个肉怎么样？可以吧？这个。其实这次我摘的这个骆驼是今年是6岁的骆驼，肉啊特别嫩，这个出的肉也挺多的。这骆驼的肉呢，吃起来是真的比较好吃。不是驼，骆驼窝骨。这个窝骨现在一会儿煮着吃吧，这个人也挺多，这个窝骨也挺好吃的，这个也煮了吧一会儿。就从这儿是吧？行。哎呀，哥，你看看这个，哎呀呀，骨髓，哇，这骨髓，哈哈，一会儿吃吧，这好。看着香都不行。哥，咱们这个驼腿大不大？可以，这个骆驼大骆驼是吧？一会儿就吃这些啊。